Sega 手上明明就有很多老牌经典游戏，但近年推出的新作就是固定的人龙、音速小子，好多玩家都在念，怎么不拿旧作出来推续篇，重置一下也好啊？原来 Sega 不是不知道，只是在续期啊。在 The Game Awards 2023上， Sega 突然发表了新的战略企划，要一口气翻新许多旧作，作为 IP 战略的一环。概念影片虽然很短，可以看到 DC 的经典直排轮游戏 Jet Set Radio， 在前几年授权推出四代的合作游戏怒之铁拳、动作游戏忍 Shinobi， 以及改成 3D 版的战斧和疯狂计程车，这几款老玩家很熟悉的作品都将重出江湖。再加上 Sega 招牌的格斗游戏 VR 快打 3TB， 还推出了大型电玩的连线对战版，看得出来 Sega 想要让这些老 IP 活跃起来的决心，期待这些老游戏都可以奇迹大复活，推出大家都喜欢的新作。